是的，天父，我们众弟兄姐妹一同来唱诸天宣扬的时候，真是把我们心中的那一股对你的崇拜、对你的敬拜，我们尽情的唱出来。是的，我们所宣扬的乃是那羔羊，那掌权的羔羊。这羔羊乃是神羔羊，至圣者，舍命十架的那位救主。所以，我们今天晚上，我们是欢喜的前来，我们是俯伏敬拜，我们是去席敬拜，因为你是配得我们敬拜的神，我们的羔羊，我们的主，我们的救主，我们一生，我们要去活出来，为主做见证。我们感谢你，这首歌也唱出了我们心中的盼望。是的，主。敬要主的自己，过去我们是这样，今天我们要有生命的更新。接着这几天营地在这里的生活，在这里听主的话语，主啊，我们就是要来改变。主啊，我们走出这个营地的时候，我们不再一样。前面我们怎么样？今天我们更爱主，更爱人的灵魂，更爱你自己的教会。愿主保守帮助我们。今天我们来听主的话语，让我们心里能够柔和谦卑。主啊，里面有好的土撒下去，种子能够结出100倍。我们感谢你，将祷告祈求乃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好，请坐，把时间交给于牧师。弟兄姐妹们平安啊！你们怎么比我还要睡着了？弟兄姐妹平安啊！那个，我猜很多弟兄姊妹都跟彼得、雅各、约翰的感觉一样，觉得在这里真好哈。然后我如果不是要当讲员，我也会觉得在这里真好啊。这么漂亮的湖色商光，这么好的饭，然后有这么多可爱的弟兄姐妹，在这里真的很好哈。但是这些门徒们就被主带到山下，因为山下有更大的需要。那更伟大的是，像 Campbell Morgan 弟兄说的，主耶稣很可以在变化山上，他就直接回到天上去，因为他在地上完全得胜，撒旦在他身上已经彻底失败。他是为了我们从变化山上下来，为我们上了哥哥他，不仅流血舍命为了救赎我们，也亲自成为血肉之体，要借着死败坏掌死权的魔鬼，让我们这些一生因怕死而为奴仆的人，从此不再害怕了。这是主的恩典哈。所以我想我们任何时候想到耶稣，都应该心里觉得很甘甜，想到耶稣就应该充满了感恩，想到我们原来该有的情形跟结局，跟今天我们已经享受的恩典，跟将来荣耀的未来，我觉得太多的事情是我们可以感恩的。活在这个地上，一天又一天的就过去了。这2天我得到你们很多的问候啊、鼓励啊，这个对我表达谢谢，我都很感谢哈。但是我觉得我走之前也应该留下一点坏印象给你们哈。就是要对大家严格一点哈。从这2天大家听到的信息，你觉得你这2天真的有花时间去亲近神吗？你真的早上起来有花个3分钟到至圣所面前去打个卡吗？晚上睡觉前有到主面前让圣灵光照一下，我今天走过今天，我到底有什么地方不合神的心意，不像耶稣？我们有没有真正的去面对，很诚实的去面对我每一天的生活？如果没有的话，你昨天怎么过生活，你今天还是怎么过生活，那很可能明天一样这么过生活。更糟糕的是，很可能未来10年你就这样子过生活。
所以我们在主的面前对神话语一定要有一个正确、有一个非常积极的反应。约西亚王让我很感动的就是这个一个年轻的王，这么年轻他就定志寻求耶和华。而当他在整修圣殿的时候，得到了耶和华的律法书，别人拿过来念给他听，他听了以后就撕裂衣服。他对神的话有这么强烈的反应。你要知道，律法书不过是摩西五经啊。你们在座有没有人读过摩西五经撕衣服的啊？那先不讲撕衣服了，你读摩西五经能不睡着都不错了啊。但是这样子一个年轻人，才20来岁的年轻人，当他听见摩西律法书讲到神的心意，认识了神，然后再看看今天神百姓的情形，他里面有一个说不出来的痛苦。他对神的话语是有反应的。今天我们基督徒当久了，我们对神的道听太多了，所以好一点的人像品茶一样，他会去品道。哎呀，这个人讲得不错这个那个人那个点很强。那么消极一点的人是评道批评的评余弟兄，你讲这个什么？你又讲过了，你今天还在讲，你上次我们里面会有很多很多的反应，就停留在道的本身。这个道甚至都还没落到好土里面，在路旁就被飞鸟吃尽了。那有一些的道落进来，当下欢喜领受，只是因为没有根日头出来一晒就枯干了。照理说，日头是帮助光合作用，是帮助植物生长得更好的。所以神容许一些难处，容许一些日头临到我们，是为了帮助我们成长，长得更好根扎得更深。但是很可惜，第二类的人，因为在土浅石头地上，在我们里面有太多刚硬的地方，是神的话语下不去的你可能就是一台电视这是30年前我举的例子这个根下不来，因为底下有一个大电视，所以下不去。现在是手机，对不对现在可能是别的东西有土浅石头地上，让根不能深入，得不到供应，所以日头出来一晒，它就枯干了那第三种是落在荆棘里面，它长，它也真的长，它这里落在地里，种子落在地里死了，而且它开始长大。但是很可惜的是，路加福音解释这个的时候，说落在荆棘里的是那些被各样的私欲、钱财的迷惑还有其他的这些，把道给挤住了。底下有一句话，我希望当初怎么样扎我的心，今天也扎你的心，只是结不出成熟的籽粒来。他不是没有成长，他有成长，但是被这个世界的东西，被今生的思虑，被钱财的迷惑，被各样的私欲给挤住了结不出成熟的籽粒来，所以一样没办法被神收到仓里面去。读到这个，你就会觉得很可惜，对不对？你其实今天周围我们很多爱主的弟兄姐妹，但是当你再进一步去深刻的去看自己的时候，我们先不要看别人，看自己，你就发现我不是没长，长太慢；我不是没有长，而是我结出来的果子是青涩的，不能收在仓里面，不能叫我周围人享受还有很多人自己以为很爱主，结果弄得全家受苦所以我们怎么样子在主的面前落在好土里面，那个让它长得好。所以我就想挑战弟兄姊妹，道一定要成为肉身这个不光在耶稣基督里面，这位伟大的道，太初有道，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那么这个道来到我们中间，丰丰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我昨天晚上讲昨天早上讲，耶稣问说：“你们说我人子是谁？”我讲了基督了，讲了神的儿子，我没有空讲人子这么伟大的生命，在拉撒勒人耶稣里面，他完全彰显神的荣耀，从来没有人见过神，就是父怀里的独生子把他表明出来。
他是神荣耀所发的光辉，他是神本体的真相。所以你看见耶稣，就像看见神，因为那个伟大的生命在他的生活里面完全不受到任何的遮蔽、任何的拦阻，他完全把基督、把神的荣耀活出来。那今天这个道在我们身上，道成肉身是仇敌最怕的，对不对啊？一切的灵不可以都信。第一件事情要考验的就是他愿不愿意承认道成为肉身，耶稣基督来到地上，在人性的里面活出了神的荣耀。同样的，道成肉身第二件很伟大的事，就是耶稣在肉身中，他完成了神的旨意。完全神的心意透过他活出来。然后，当然我没有时间讲哈，一共有5个点。如果你们有人在做是博训学生的话，要知道这是博训的必考题哈。耶稣基督道成肉身，到底是它的意义是什么？当你真认识这位伟大的人子，在地上，他不仅仅彰显神的荣耀，他活出神的这个旨意来，而且他在肉身中，他败坏了仇敌一切的作为啊。今天同样的生命在你我的里面，而圣经是神的话，耶稣告诉我们，他的话就是灵，就是生命。所以当我们听见道的时候，昨天提了4个点，还记得吗？希望不要还给我哈。听到、信道、行道、活道。我想主可以释放我安然回去了。不要光听哈，不要光会背，这是我们的挑战，因为这是众教会现在都在面临的考验，甚至成为危机。大家懂太多了。我20年前就有牧师跟我讲，他说：“于弟兄，在 Silicon Valley 服事真的很辛苦。我在台上讲道，他们在底下 Google Search， 然后说完了就来跟我挑战，牧师，你今天讲的这个例子不对啊，这个网络上是这么说，你的数据这个不对，你太夸大了，或者哎呀这个年代你讲错了，吓死人了！谁要当牧师，谁要当传道人？弟兄姊妹，到底我们在听什么？难道这个年代对你这么重要吗？讲错个5年6年，你需要来挑剔吗？到底我们来这里是渴慕遇见说话的神呢，还是我们在这里就是要来满足我理性的需要，我知识上的需要？所以弟兄姊妹，来到神的面前，我们是来到活的神面前啊！我们希望我们跟神之间的关系是真实的。好，所以我这次讲的题目是新造生活的再思啊。照理说，当我们活在基督里，在新造里的时候，一切都是新的。我今天是决定自己放 PowerPoint 的，不然我预备了那么多，你们都没看啊。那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一切都是新的。那这个新的，不光是我过去的历史，不想回想的历史，或是让我觉得很羞耻、很痛苦的历史，我想忘掉它。而且在基督里的新造，它是让我得到新的生命，它是让我在这里开始过新的生活，能够有新的标杆，有新的道路，有新的未来，一切都是新的。这是在基督里啊。那我前2天特别提到，整个基督教的核心价值，或是我们最关键的真理，是讲到关系和生命，我们和主之间的关系，还有我自己里面的生命是在什么境界、什么性质，我活出来到底是不是基督，还是我自己？我说这是基督教的根基啊。但是仇敌用很多的东西吸引我们的注意力，然后让我们去注意这个，去讲那个啊，去讲这个，去讲那个，所以大家把我们最重要的老本给搞掉了。好，我记得我在芝华的时候也跟大家举了一个例子，我常常举这个例子，在你人生的路上，你一定会碰到困难，而且中国话说，人生不如意的事情是居10之8九。所以你可以说，船不仅仅触礁，其实它是在礁石群中往前去。我们的人生，人生一定有各样的难处。
那么当礁石发生的时候，它把你卡住了。我们的注意力都是解决把礁石挪掉，对不对？哎呀，我最近失业了，请弟兄姊妹为我祷告，然后我也迫切的祷告，希望有一天赶快再找到工作。结果有一天找到了工作了，啊，礁石挪去了，我们很高兴，啊，就继续往前走。哪里晓得走，有一天发现我生病了。而且这个病严重到要开刀啊，严重到什么？我们又请大家祷告，啊，祷告，手术很顺利解决了，我感谢神，我又往前了，啊，往前，结果孩子离家出走，哎呀，又请弟兄姊妹为他祷告，所以我们一辈子都在解决各样的困难。所以当那位前辈弟兄，当他在20来岁碰到困难的时候，他跟主祷告，主就里面问他说：“你要我为你挪去礁石呢，还是把水涨高？你们要什么？真的吗？表示你还得继续生病一段时间啊，表示你的工作还得在一段时间不来啊。照本性，我们都希望赶快挪去，对不对？这是人之常情。神的确很多时候为我们挪去礁石。”但是更多的时候，他是要把水涨高了。礁石不仅越过了，连未来的礁石我也越过了，因为我里面的我的水高起来。所以有人问我说：“那什么叫水涨高？”就是我前2天讲的，我的关系被改变了，我的生命被改变了，水就高了。我今天早上给你们做见证，我的流还在我身上。但是当神说话的时候 ，I am who I am， 那个礁石困扰了我20多年的出去了，再也不回来困扰我，因为跟神的关系，还有我的生命突破了，所以它可以存在，但是我却凌驾其上。那这是神在我们身上做的。所以为什么你看到很多的人，他在那些的难处里面经过之后，他的生命非常的丰富。他讲圣经，他跟人分享，他为人祷告，你都会感觉到他不是表面的一些东西，你真的可以感觉到他的不同，因为那个是长出来的，啊，是因为属灵的生命不住的成长，跟神的关系不住的深入而带来的。所以今天基督教花了很多的时间和精力去解决我们生活中碰到的问题，啊，有亲子关系，有职场关系，有夫妻的讲座，有这个讲座，有那个讲座，这些讲座都非常好，而且非常重要。但是弟兄姊妹，我们在做这些的时候，永远不能够离开我们该有的根基啊！当你只注意在要改变我的生活，改变我的环境，改变完了，你还会碰到新的难处。所以，因着婚姻讲座、婚姻座谈会，让你婚姻改善了，可是并不见得会改善你职场上的问题。可是，当我们的生命被改变，跟神的关系被改变的时候，我们的生活一定会改变。啊，所以本末不要倒置啊，这个顺序不要倒过来，不然的话，我们一生都在解决问题啊。所以你看我的下一个图啊，讲到被卡住了啊，当然我这个不是用礁石哈，你发现被卡住了以后，如果你没有突破，时间久了它就锈了，时间久了它就坏了，它就停留在那。可是如果我们能够靠着主，尤其我挑的一个图是尤其我挑了一个图是几个人的哈，乘风破浪，所以神把我们摆在教会中啊，我们个人的难处、个人的重担，大家彼此分担啊，我们一起祷告，一起来面对啊，一个肢体受苦，全身一起受苦，然后我们一起来过5关斩6将，所以很为你们感恩哦，知道这2个教会你们都是啊，可以看得出你们彼此的关系非常的和谐，非常的相爱。那希望我们的相爱不是只是外面的，是真实的哈。知道我们同奔天路，同样在面对困难。所以前2个问题，新造里面第一个问题就是在问说你在哪里 ？Where are you？ 啊，那第2个问题是什么？你们说我是谁？啊，我讲了这2个问题了。啊，这个也是为着前2天不在的人帮你们复习一下哈。那
这10分钟是前言哈，是为了帮他们复习，所以我等一下就多演10分钟，抱歉。那今天的问题讲到说，你们要什么？怎么样子来确定我人生正确的追求的目标啊？这句话我们等一下会来看。那我在这里先讲，我们这个人这一辈子就只活这么一次哈，真的就只活这么一次。那怎么样子能够成为一个忠心有见识的管家，而且是生命的管家啊？你可以看到很多的专题、很多的教导会讲说，成为忠心的管家啊，在钱财上、在时间上啊、在恩赐上，都会告诉我们怎么样子做一个忠心的管家。但是我们不能忘掉的是，我怎么样子成为我生命的一个忠心的管家啊！神把这么重要的生命赐给我们，到底我们在地上会多久？没有人知道，对不对？没有人知道啊！不要认为我们基督徒永远都不会出事，不会生病，不会撞车，不会怎么样啊！你看我上个月前刚从南美洲回来啊，我大概是不久就要搭飞机了。结果就在看新闻的时候，就看到印度航空公司就让飞机起来，然后就这样下去，然后就嘣就砸掉，就那么一个人活着，那我怎么知道我的飞机会不会这样子啊？那我也不会去奢望那个跳出来的是我，对不对啊？所以我们没有人知道自己明天怎样。美国每一次碰到 long weekend， highway 上死掉的人至少几百个人。我相信没有一个人出去度假的时候会想说，我这个 long weekend 出去度假，就是我生命的结束。没有人上飞机的时候认为说这个飞机我还能下来，不是我不能下来啊！所以我们怎么样子能够很谦卑的对神给我们的生命，带着一个非常认真的态度，没有东西可以跟生命相比的，就过这么一次啊！所以。有一句话说，生命是神所赐给我们的礼物，我们怎么样子过好它，是我们献给神的礼物我们这个不光是对福音朋友这么说，对基督徒更是要这么说就活这么一次，而且将来一定要交账的哥林多后书5章10节，我们有一天都要在基督台前显露出来为了自己这一生所做所行的，或善或恶受报。而启示录结束的时候，主耶稣自己说他必快来。他要按照我们自己所行的我们都要在主的面前向他交账的。所以那一次去面对神，去跟神交账，是没有人可以替代你的你的牧师、你的爸爸、你的配偶、你任何人，没有人可以替代你，是我们直接需要去面对我们的神。为了我这一生所做的，要去交账，甚至连我们所说的每一句话都要在主面前交代。到底大家有没有当真真当真的话，我们很多的思想、很多的行为、很多的话语都不敢随便做的。把神当神 ，let God be God， 是要来就来真的一个最高的境界当你真把神当神的时候，你发现我们整个的生活侍奉一定翻转了。它不光是让我敬畏神，不敢犯罪，不敢得罪神。他也让我这个人非常的安息，在风浪中我不害怕，因为我所认识的神是至高的神，是宇宙的主宰。风浪再大，他可以为我平静风浪而且在爱的里面，我没有惧怕，因为爱既完全，把所有的惧怕除去。跟主同行，再也不孤单，再也不会痛苦。与主同行，荣耀无比所以如果真把神当神，其实我们整个的生活会非常非常不一样的所以人就活这么一次，怎么样子好好过好它，是我们要献给神的礼物。好，今天我们就来看我们今天的主题的经文，我们念一下。我都只是浓缩到你必须读的，其他的前后文我都删掉了，你们回家自己读在次日，约翰同2个门徒站在那里，他看见耶稣行走，就说：“看哪，这是神的羔羊。”2个门徒听见他的话，就跟从了耶稣。耶稣转过身来，看见他们跟着，就问他们说：“你们要什么？”他们说：“拉比在哪里住？”这是我今天要问的
等于我们大会主题的我第4个问题是我的第3个问题。旧约的第1个记载的问题是神问人说你在哪里？新约4福音里面第1个出现在最前面，耶稣问的问题就是你要什么 ？What do you want？ 所以在这里要叫我们去思考的。我说神问的每一个问题，都是一针见血，针对我们，要叫我们去面对的。神的问题可以让我们被校正、被归正，因为我发现我生活偏离了，我需要回来。神的问题可以提升我们，当我们在这个问题里面找到答案的时候，我真知道我所信的是谁，我就不为明天忧虑，因他活着，我能面对明天。神所问的问题，当我们真去面对他的时候，同样的能够让我今天我所有的生活、我的态度、我的 lifestyle、我的优先顺序，我一定会正确的去调整它。所以神问的问题都是非常有深度的是要我们每一个人回答的。而在我们很认真回答之后，这个问题的答案一定改变我们。所以我也很希望弟兄姊妹都要很认真的去回答这些问题。What do you want？ 如果耶稣今天在这里问你说，要我为你做什么？你现在最想要的是什么？我在说不是要标准答案，是要真的答案。你很可能说，主啊，帮助我的孩子申请一个好大学。你可能会说，主啊，希望我的老公不要每天下班都是那个臭脸我们里面一定可能会有自己的需要。我希望我身边的孩子能健康，这都是人之常情但是耶稣在这里问的不是我现在生活中的需要是什么，而是你如果要跟随我的话，你想在我身上，你想要得到的是什么 ？What do you want？ 千万不要以为这只是针对这2个门徒当然一个是安德烈，那另外一个基本上圣经学者都认为就是约翰福音的约翰耶稣问他们：你们到底要什么？这个问题不是只有那一次问，一生之久都在问。这个问题不是只针对他们2个，而是针对所有信耶稣、要跟随耶稣的人。你必须要回答，而且越早回答，回答的越清楚，会让我们基督徒的路走得越好，不容易失迷。不然我们很容易走岔，我们很容易绕行前一阵子我到台湾，因为去韩国，经过台湾这个以前在 Home Church 的牧者叫我一定要去有个培灵会，我就跟他们讲了说我讲了2个题目，从绕行到进入从内住到成型。因为申命记2章2节，神对摩西说：“你们在西尔山绕行的日子够了，起来往北走。”真正的应许之地迦南地，讲的是在基督里，它是在他们的北边，但是他们花了38年的时间在西尔山绕行。今天我们很多基督徒感觉上我有在走至少我的年纪在走，对不对？我都不敢相信我已经跨入70了以前中国话说人生70古来稀现在在美国知道80还可以竞选总统所以有点安慰知道我还年轻你看上次2个都快80岁了竞选总统我讲到哪这是年纪大的特征不要笑年纪大的特征是2个话。这于师母那次我快睡觉了，他拿给我看，他说：“心事记不住，旧事忘不了。坐着直打盹，躺下睡不着。”你们有没有人有这个现象？现在我发现不光是年老的人这个坐着直打盹，我看年轻人也坐着直打盹。所以人生真的很快，所以绕行，你觉得你在走，而且年纪也在增加，经验也在增加，而你的成就也在增加，你都觉得你好像在往前，
但是我们更要在乎的是，在属灵的路上、生命的路上，我到底有没有往前？在神旨意的给我命定的旨意的路上，我是不是一个持续往前的人？这是挑战。所以神说：“你绕行的日子够了。”我就真的巴不得我们在主的面前，是听见这句话，能够起来好好的跟随耶稣啊。我不能讲太多了，免得这个后面不行。所以耶稣问说：“你们到底要什么？”那这是我们需要常常来检视我人生的目标和价值。我人生的目标和价值到底是什么？有一年，我跟于师母，大概2006年吧，我们在这个澳洲南部的一个地方，他们几个教会有一个联合的青年聚会。在那次青年聚会里面，我问的这些年轻人3个问题，并不代表这3个问题是为了年轻人，其实是为了我们每一个人。那我也很希望你很认真的去回答这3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你到底有没有一个很清楚、很具体的人生标杆？这个标杆清楚到一个地步，当我现在问你的时候，你马上就能告诉我，你已经有答案了，不是长篇大论，3、5句话就能讲完了。我要问你的不是说，哎呀，我准备毕业以后到矽谷找个工作，然后找个漂亮的新娘，然后生一窝的孩子，然后怎么样怎么样。我不是问你这些哈，我是问你说，你整个人生的标杆是什么？有没有清楚具体到一个地步？我一问你就能够回答，因为你知道，一个没有标杆的人生是盲目的人生，对不对？你不可能开车出去没有目的的。你不可能搭飞机没有目的的，你一定有目的。那为什么人生就活这么一次，最重要的人生，你可以竟然说我答不出来？第二个，这个标杆是否具有永恒的价值？换句话说，它是否合乎神的旨意？我刚刚已经讲了。约翰一书2章17节讲到，这世界和其上的情欲都要过去，唯独遵循神旨意的永远长存，对不对？马太福音第7章也是，那么多人可以行神迹、行异能，奉主的名讲道，奉主的名赶鬼，但是主却说：“我不认识你们。”因为不是所有称呼主名的人都能够进神的国，唯独遵行神旨意的。所以，我是否这个旨意、这个标杆？合乎神的旨意，具有永恒的价值。第3个问题，你现在真的全力以赴的朝着这个标杆去吗？因为那个东西如果是真的，它一定会来影响我现在的生活。我如果用史百克弟兄很喜欢用的一句话，就是他一定会来控制你的人生。但是现代人不喜欢控制哈，那他的意思就是那个东西会抓住你的思想、你的言行、你生活大小的事情，都受这个标杆来 dominate， 就是所谓的意象。这些问题不好回答，但是需要回答。不然的话，明天大家下山，所有的一切回到原来，一样早上起来忙孩子、赶公司，下班回到家做菜、洗衣服、弄孩子，然后忙这个忙那个，一天又过去了，第2天又过去了，第3天又过去了，然后我跟你保证，没有多久你跟我一样说：“哎呀，我怎么70岁了？以前怎么吃都不胖，现在一吃开始肚子大了啊！”这个人的年纪就是这样子上来的，所以我希望我们一定要很认真的回答，这是我们一生之久都要面对的问题哈。所以在这里，对不起，我刚刚那个人如果赚得全世界，赔上自己的性命有什么益处？仇敌一直用各样的东西吸引我们，让我们去追求生命以外的东西。虽然我是活着，但是我却忽略了最重要活着的意义和价值，就是我的生命到底如何。
所以耶稣说，人就算赚得全世界，这是耶稣高看我们。今天全世界有谁赚得全世界啊？不管 Amazon， 不管 Musk 这些有钱的人，世界的首富，他也不过是世界中的一部分啊。所以耶稣说，就算你赚得全世界，那就是高抬我们。好，没有人赚得全世界。那就算你赚得了，你赔掉你的生命，有什么价值？人还能拿什么来换生命？有一年我儿子很小的时候，我送他去上学哈，那经过一个巷子，我在开车就看到2只海鸟，因为加州靠近海边，还有一些那个海鸥会在那，2只鸟就在马路上抢东西啊，抢一个东西，那我车子就这样也没有那么快的就这样开过来啊，那一只鸟看见了马上飞走啊，另外一只就很得意的抢到那只鸟，结果我根本来不及刹车，撞到它啊。他就在那边跳啊跳啊跳啊，我心里也很难过，因为我其实开得很慢，他就是不飞啊。另外一次也是带着我的孩子到旧金山动物园，我那个时候儿子很小，我给他买了一个空 dog， 中饭在那里吃，他那个底下就有一根木棒啊，上面是他在那里吃，小孩子那里吃，一只海鸟唰就这样过来，哇，这个是练过功夫的哈。一下子就咬到它，然后跑到旁边去，咕就往里面吞啊，然后那根棍子卡在外面，它是死定的了。因为我们想去帮它拔，它根本吓跑了，但是它出不来的，它就死定了。所以就说人为财死，鸟为食亡。我们要小心，仇敌一直有东西吸引我们。所以你看历代志上14章，当大卫带领军队去打非利士人，非利士人大败，但是非利士人做了一件事情，他们把他们所有的偶像全部丢在地上。你知道这些外邦人拜偶像都是用金银宝石，都是很好的东西做偶像，因为那是他的神啊。而且所有的偶像背后有黑暗的权势，会让人偏离的拜独一的真神去拜偶像，这是以色列最严重的罪，对不对？属灵的淫乱，拜这个神，拜那个神，拜那个神，就是离弃耶和华。所以非利士人打败是打败，他还是把所有的偶像丢在地上才跑。大卫真是一个好的领袖，他叫差点说他叫弟兄姐妹哈，他叫他底下的军队把所有的偶像全部烧掉。不给仇敌留任何的地步，所以在我们人生的路上，仇敌一路上丢偶像。有的人这个点上胜过了，但是在下一个上面他跌倒了。有的人在钱财上是自由的，可是在情欲上下去是失败的。有人可能在名声上、在面子上、在骄傲上、在攀比上，仇敌一直有东西丢下来。所以弟兄姊妹，走这条路是要很认真的。人还能拿什么来换这个生命？啊，我到底是用什么态度在走这条路？这个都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这件事情是一生之久我们都要面对的挑战啊！耶稣说，一个人不能侍奉2个主，你不能又侍奉神又侍奉马门。他是只能挑一个啊！你不能像那个儿童班主日学那个老师跟他们讲那个财主跟乞丐拉撒路的故事。啊，说你愿意当财主呢，还是愿意当拉撒路呢？小孩子说：“我活着的时候当财主，死的时候当拉撒路啊，2个都要。”只有一条，只有一个。脚踏2条船，你早晚被淹死，不可能。有谁可以坐到电梯里面，同时往上，同时往下？不可能。你不是往上就是往下。属灵的道路上，不是长进就是退后，真的。啊，属灵的征战不是得胜就是失败，从来没有和平的，从来没有讲和的。啊，所以以弗所书第6章讲属灵的征战，原文是用摔跤。啊，摔跤就是总有一个人被压在下面。啊，那么今天在我们面对仇敌、面对世界、面对肉体，都是挑战，这都是我们生命路上的挑战啊！一生之久，你到底要什么？啊，我们必须要去面对。所以侍奉神呢，侍奉马门呢？啊，那
我怎么去界定谁是我的主人？你就问自己，你现在最在乎的是什么？你花最多的时间是什么？你给的优先顺序最先给的是什么？很可能是你的职业、你的事业，很可能是你的新娘子，也可能是你的孩子。到底谁花掉我最多的时间？谁是我最在乎的？弟兄姊妹，我们都需要去面对。有一个姐妹，忘了弟兄做见证吧。她说，她生了好几个孩子，大概7个。她说，我有7个孩子，个个都是小督工，每一个都有一个鞭子在我后面。那个埃及督工就是拿着鞭子的哈。7个都很可爱，但是个个都是督工，对不对？你才想坐下来读点圣经，啊，打起来了，哭起来了，你就跑去，对不对？啊，那是我的责任，我必须去。但是问题就在于说，我不要吓到你哈，你那5个儿子的，我真的很佩服你哈，真的很佩服你。不是说我们不能尽本分，我的确该尽本分。问题是，我怎么样子在这些的事情上，靠着爱我的主，我还是得胜。我怎么样子在我最平凡，在我该尽的角色上，我让它产生属灵的价值。那这是我今天所要讲的，还不是在于我生活中什么可以做，什么不可以做啊？那这样子讲好，只在乎这个，大家都辞掉工作，都不要上班了，对不对？也都不要养孩子了，光来走属灵的路。这个当然不是我的意思，而是说你用什么心态，靠着什么样子的生命啊？你为着什么样子的目的在地上过生活？这都是我们要去解决的哈。所以在这里，我弄了这个图，是因为我们早期，我今年结婚43年哈。我们那个时候结婚来美国，没有这么多中国人，更没有什么基督教书店，所以结婚的时候会收到好几个匾额啊，基督是我家之主啊。那美国人会收到好几个烤面包机啊。我的同事他说我结个婚是不知道收几个面包机，那时候也没有这种登记的制度啊，没有网络可以挑礼物的，所以一结婚好几个面包机。那我们是收到好几个基督是我家之主啊，所以有人客厅挂一个，卧房挂一个，厨房挂一个啊，然后大家就站在基督是我家之主来跟你们争 Who is the boss。对不对？那这个图很形象嘛，啊，夫妻2个争，啊，太太矮了一点，赶快拿个椅子哈，高一点，然后小孩坐在地上，他也要当 boss。今天这些征战也在每一个家里面进行。到底基督是不是我家之主？不是我不要爱孩子，不是我不要爱妻子，但是到底谁是主？界定主人的问题就在于我到底最在乎的是谁？啊，你可以好好爱妻子，可以好好爱孩子，但是我里面最在乎的是基督是我家之主。啊，要让主在凡事上居首位。那么如何去界定我是谁的奴仆？除了主人，你需要去定义；仆人你也要定义。那么仆人怎么去定义呢？到底我们在什么事情上，不管是人事物啊，任何事。到底我在什么事情上没有自由？我在什么事情上受他辖制？所以哥林多前书里面讲的4个生活的原则，我常常对年轻人讲：凡事都可行，并不都有益；凡事都可行，无论哪一件，总不受他辖制。凡事都可行，但是并不都造就人。然后最后最积极的是结束在第10章31节：我无论做什么，或吃或喝，总为荣耀神而行啊。所以圣经上讲得很清楚，我凡事都能做，但是无论哪一件，我总不受它辖制。所以你要知道你到底有什么东西辖制你，那你就试着放下它，看你能不能说放就放。所以我的孩子很小的时候，那时候的 video game 是很简单的哈 ，Super Mario 啊什么那种，不像现在，简直是不能想象啊。我那时候不是不让他们玩，而是在我许可的时间，
我让他们玩，而且我跟他们讲我的时间是多少。时间一到，我叫他们关就要关啊！他们如果不关，下次没有。我不是要故意严格，我是要训练他们，他们里面在这些事情上要有自由。说关就关。今天很多人手机放不下来，非看不可啊！弄的是静音，但是没静心啊。所以我们很多的事情，所以有人是钱财的奴隶，有人是色情的奴隶，有人是情绪的奴隶啊。负面情绪现在太严重了啊！有那么多的讲座讲情绪的处理啊。这个于师母这次我不久前在韩国，我们是对亚太地区的教授们，那他的 workshop 里面是智取情绪啊，智慧的智，怎么样靠着属天的智慧来面对我的情绪？人一定有情绪的。但是怎么样子不成为情绪的奴隶，而是情绪的主人？这是我们需要智慧、需要恩典、需要力量啊。所以，到底谁是我们的主人？我们到底是谁的奴仆？这些都是我们自己要去面对的啊。所以，不怕得罪你们。如果你连11奉献都拿不出来，你已经是马门的奴隶。11奉献是一个基督徒最基本该有的感恩啊，表示说我知道我一切所有的从神来，本来应该都属神的，神让我拥有，只是借着我用11，他居然称这是奉献，让我有机会去表达对他的爱，让我有机会在这里见证马门在我们身上没有权势。所以如果你连11都不出来，你要好好祷告，好，真的要好好祷告，表示马门在我们身上的瑕疵太厉害。要学习放啊，同样的嗜好也好，酒精啊、酒啊、烟啊，或是情绪啦、各方面啊，这个，如果你心里面每次像扫罗一样，听到那么一句大卫杀死万万，扫罗杀死千千，就让这个人这一辈子后半生整个的注意力转到要杀大卫，太可怜了，太可怜了啊！就成为那个面子、那个好胜心啊、那个输不起的奴隶啊，这些都是我们要去面对的。所以不要去跟别人攀比啊，看到别人穿那样衣服酸溜溜的，看到别人孩子比你家孩子好，回家打一顿孩子啊。同样的世界也是一样啊，所以这世界和其上的情欲都要过去，唯独遵循神旨意的永远长存。啊，底下这几个图只是简单看一下啊。圣诞树这是我传福音常常用的啊。圣诞树从它被切下来的那一天，枯干是它的结局，焚烧是它的结局。但是在过程中，人把它拿回来做这么多的装饰啊，各样的彩带、彩球啊，点缀得漂漂亮亮的。但是其实它跟生命的源头一分开来，早晚是枯干，要丢到外面啊！你可以用很好的学位，你可以用很好的钱财啊，很好的车子，很好的房子啊，一窝那么这是 Ivy League 的孩子，一个一个挂上去，你非常神气啊！但是根不能够离开主啊！你可以在基督里拥有这一切。但是如果你拥有了这一切却没有基督，那通通都划不来，通通都划不来，太不值得了啊！所以以前认识一个弟兄，他在学校里面是还蛮有名的教授，他常常这个 oral defense， 他们他底下博士学生很多哈，他说你看这些博士生。他们里面最大的喜乐跟快乐，就是在那一天，他口试通过了哈，这个 committee 起来恭喜他啊，恭喜啊 ，Dr. 张啊 ，Dr. 张 ，Dr. 王。他说你去看他们的表情，啊，这么多年的辛苦终于值得，这么一声称呼啊，值得啊。他说有一次他们教会里面有一个福音朋友，后来信主了做见证啊。他说那一天当他被教授们恭喜。假装说他叫 Dr. 张啊，恭喜你啊 ，Dr. 张啊，他拿了那个就高兴的转身就跑，他要冲回家告诉他老婆，因为他老婆这么辛苦的支持他、扶持他、鼓励他啊，他说我终于拿到了。他说我从5楼开始跑啊，他是跑到2楼的时候，你们不要紧张，他没有摔死啊。
他跑到2楼的时候，就突然有一个说不出来的虚空抓到他。他说：“我为什么会这么兴奋？这一张纸在我的人生里面，真的这么重要吗？难道它就是我生命的全部吗？”它里面突然有一个这种的虚空在它里面出来，他就整个脚步停下来，然后他慢慢的回去。但是这个虚空是出于神的怜悯，他后来信耶稣。那我也希望我们都已经尝过主恩之味的人，怎么样子让我们能够有那个力量，有那个智慧，有真实的经历和见证。我在世界，但是却不属于这个世界。我知道怎么处丰富，多少基督徒非常有成就，非常有钱啊，但是他们对神的敬畏，他们生活的认真，在主面前属灵的情形，那是让我们里面非常感恩的。他并没有被这些辖制，但是有一些人才不过有一点点，整个的心就被抓进去了，啊，主都不要了，太可惜。那我不晓得我们是什么样子的态度，啊，希望我们要在乎最重要的哈。那这些也是一样啊，不管是沙丘，不管是底下的冰雕，我后来才知道这个东北的冰雕，在哈尔滨这么有名啊。那我是96年进中国，第一次进中国。啊，那时候冷到零下摄氏28度，冻得要死。这个台湾长大的，到那边真的很辛苦。啊，那我们在那里培训，啊，每一次上厕所都得到外面去，哇，看到那个都紧张，都怕滑下去，因为全是冰嘛，哈，那个这真的是冰天雪地。后来我才知道，大概就在96年、95年开始的这种冰雕比赛，结果你看我错过了，哈，啊，所以这个图是别人照的，你看他们照的多漂亮。但是我相信，不管刚刚的那个沙丘，啊，造自己的王国、自己的城堡，有一天都要过去。我91年最后去德国出差，把我设计的产品带到欧洲去，训练那边的员工的时候，我周末就租了一辆车，在莱茵河旁边走了一趟，看到山上各式各样的城堡，哈，想到这些人几百年、上千年。从前住在这里的主人显赫一时，啊，让多少人羡慕，多少人崇拜。现在人去楼空，楼还在，人不在，江河依旧，人已经变成尸骨。所以在我们有限的人生里面，这些东西早晚有一天会过去。就算它不过去，你我要过去。但是我们留下了什么？这是我们要很认真的去面对的哈，所以我们所有的经历，当然我刚才讲的，我相信大家很多地方都认同，但是我现在来的这个点是比较真正在挑战你我的哈，到底我们是什么？当耶稣在问说 "What do you want？" 你要什么？我们会说主当然要你。但是我们的生活，我们的经历，能不能见证我真的是要主？当主问安德烈跟约翰的时候，你们要什么？他们的回答说：拉比，你在哪里住？他们在乎的是想跟耶稣在一起。那这个答案已经非常让我们佩服了，对不对啊？都是很辛苦的人，尤其安德烈跟约翰，他的师父是施许约翰。施许约翰过的生活穷得不得了，吃蝗虫野蜜，那个在旷野过生活，你绝对不可能有我们这么漂亮的地方哈。啊，这个吃晚饭可以挑这么多菜啊，还有耶稣问说：“你们要什么？”他们说：“拉比，你在哪里住？”而更让我们感动的是，耶稣说：“你们来看。”耶稣没有带他们到5星级的旅馆去看，他们看了以后决定跟随耶稣。耶稣连镇守的地方都没有，这样子一个降卑、贫穷、好像一无所有的人子，但是他们跟耶稣同住了以后，他们没办法不跟随耶稣，因为在耶稣里面有一个
那么美丽、那么超凡的生命吸引了他，他们愿意撇下一切，请来跟随耶稣。所以今天耶稣问我们说：“你到底要什么？”那么我们的生活、我们的经历，都在见证我到底在要什么。好，所以我引用了诗篇16篇第4节第4节跟8到11节，他说：“凡是用别的代替主的，愁苦一定加增。”我觉得这是属灵的温度计啊！你生病的话，一定要温度量一量，对不对？我现在的背包里面到世界各地我都带了一个温度计啊，因为又有 COVID 又有流行性感冒，因为我发烧的话，我就要很小心，要戴口罩，要跟人保持距离。那不是我怕生病，我病多了哈，这个发烧对我是小事。那你温度计是一个人至少先知道我到底是怎么回事哈。这是我们属灵的温度计。任何时候有别的人事物进来取代主，我们的愁苦一定加增。那我就想大家自己回答一下，你最近是愁苦越来越多呢？哎呀，我的时间到了，我倒有点后悔看表。还是下面说的，因为我将耶和华常摆在我面前，我便不致动摇。我的心欢喜，我的灵快乐，我的肉身安然居住。因为在他面前，我有满足的喜乐，在他的右手中，我有永远的福乐。这就是在显明我们，就跟 X 光、MRI 任何的东西，在显明我们的实情，是我们原来不知道的。我去年去照了 MRI， 才发现自己有这么多的问题，脖子上有问题，肺有问题，脑血管有问题，心脏血管有问题，我都不知道。一照了以后才发现，医生一再警告，一再警告。所以神的显明不是为了定罪我们，而是为了拯救我们。马拉基书第4章，公义的日头，它的光线带着医治的能力。别人光照我们、拷问我们、照我们，是要定罪我们，要审问我们，要控告我们，要责备我们。但是神光照我们是为了医治我们，显明我们的问题，显明我们的实情，而让我们谦卑的来接受他的拯救和他的改变。所以这个图也是啊，太阳系中心大家都知道，地球带着月球去绕太阳，我们都懂啊。那么要问你问说，当然我今天没有 animation， 都是 PDF。我要你填太阳到底是谁？我相信我们都会讲神。地球是我们啊，我的孩子、我的职业、我的财富、我的健康，我所有的东西像月亮一样，我带着它，以神为中心，这是一个该有的基督徒生活。但是现在你如果很认真的去看自己的生活，多少人把太阳换成自己的孩子啊？你们都已经有点年纪了哈，换成你的孙子哈，整个的注意力都在他，换成你的老板，换成你的股票，天天股票随着那个东西上下。弟兄姊妹，到底谁是我们的太阳？我在这里没有意思要去定罪大家，我只是很客观的提出一些让我们认识自己属灵生命到底如何，而让我们去很认真的去面对我们该面对的。所以这次天路历程，我已经找不到从前的图。我小的时候看过一本有漫画配在一起的图哈，讲到看到有人在走天路的时候，明明神应许我们那么荣耀的未来，彼得前书1章3、4节，讲那不能朽坏、不能衰残不能玷污，为我们存留在天上的基业啊！神为我们预备了一个荣耀的未来。但是你看多少人在地上弯腰哈，因为他有一天在地上捡到一枚硬币，不劳而获的一个收获，从此以后他天天弯腰在地上，希望再找到一枚。几十年下来，他变成驼背。讲到一个非常那种虚空无意义的人生，就为了那个好处，
他忘记了他有一个荣耀的、属天的，不能朽坏、不能玷污、不能衰残的。所以这都是我们的提醒。好，那么下一个也是讲到我们的经历显明了我们真实的追求，有一些不变而且不容忽略的属灵原则。圣经上讲得很清楚，这几个原则你一定要在乎。人若爱世界，爱父的心就不在他里面。你爱耶稣吗？我相信我们都说爱。当你讲到这个爱的时候，还是觉得好 sweet， 主的爱还是新鲜，主的爱越久越甘甜。有一首诗歌，主的爱越久越新鲜，主的爱越久越甘甜。真的吗？对不对？所以你就晓得很多的东西在我们里面，已经让我们把起初的爱心给丢弃了。神对以弗所教会的第一个责备，7个教会的第一个责备是以弗所是一个非常爱主的教会。保罗花时间最多的就是在以弗所教会，花了3年。那么重要的教会真理、属天的启示，都是在以弗所教会讲的。而这些教会的弟兄姊妹非常热心，非常殷勤，知道分辨假使徒，很多的东西都是一流的。但是神却用一个很重的责备，基督用一个很重的责备临到以弗所教会，就是然而你把起初的爱心离弃了，而且神用一个很严肃的警告：你如果不悔改，我要把灯台挪去。所以弟兄姊妹，神非常在乎我们里面对主的爱哈。所以人若爱世界，爱父的心就不在。希望主恢复我们，好不好啊？那个好好的爱耶稣啊。那以世俗为友，就以神为敌啊。所以凡是连想要都是以神为敌，更不要说真去爱了哈。那所罗门的故事我们很熟了啊，他那么有成就，什么都有，论到吃喝享用，他说谁能胜过我？但是他的晚年却说虚空的虚空啊，日光之下全是虚空。很多人，包括年轻人都说，他说其实我也蛮想先当所罗门一段时间啊，再来爱主还有年轻人说，我很羡慕那些从前混帮派吸毒的那些乱七八糟的人，后来被主改变，被神重用的人。我说你要感谢主，没有让你变成那样子的人，因为不是变成那样子的人都会回来。这几个回来的都是神特别的怜悯，从火中抽出来的。你怎么知道你去了你回得来？我就听见证上看到一个 youth pastor 啊，他为了要体会一下现在年轻人的 struggle， 他就上了色情网站。他说我要第一手去经历它，进去以后出不来，他被色情捆绑到不得了啊！所以弟兄姊妹，我们没有人可以认为我没事儿啊。我们都需要在主面前很谦卑。这个下面也是讲到，刚才讲到世界、肉体，现在讲肉体。体贴肉体的就是死，体贴圣灵的乃是生命平安。所以一个人爱主的时候，他其实在很多的事情上，他是非常安息的哈。因为主的恩膏在凡事上带领他啊。随从圣灵的就是生命平安啊，但是你随从肉体，其实你里面带来的结果是真的死。我没有时间讲太多了啊，前2天也提了一下，那个昨天提的。那保罗在那里经历想要立志行善，发现行出来由不得我，但是他却为我们找了一条得胜的路啊。在他行道的过程中，他触礁，他有挣扎，他有困惑啊，他发现行不通，但是他没有放弃啊，因为主既然这么说，所以他就认真的去寻求答案。而到最后，他不光曾经说过：“我真是苦啊，谁能救我脱离这驱死的身体呢？”而底下他能够说感谢神啊，因为他这个柳暗花明又一村啊，他突破了，他出来了。所以我们每一个人在自己的困境里面，不要灰心，不要挫折啊，好好祷告。因为神应许我们，他不丢弃我们，他显明我们是为了医治我们啊。我们在这些不可能的里面，然后有一天我们转向主的时候，才发现有宝贝在瓦器里啊。要显明那莫大的能力是出于神，不是出于我们。当我们在这里离了主，发现自己不能做什么，但是感谢主，圣经并没有停在那啊。腓立比书4章13节，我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我凡事都能做。一面圣经让我们看见、经历到 ，Apart from me, you can do nothing。啊，离了我，你啥都不能做。
但是另外一方面又说 I can do all things in Christ who strengthens me。所以弟兄姊妹，这是我们基督徒的福气啊！好，另外一个属灵的原则也非常非常重要，就是人种的是什么，收的就是什么。真的，我们现在的生活的 quality， 很多的时候是因为曾经这么重啊。虽然有很多很痛苦的经历是别人加给你的，但是也有很多很多的问题跟痛苦是我们当初这么重，因为你从来不会重感恩，不会重称赞。所以别人对你也都是不会感恩，别人对你也都是批评，因为你从来没有种过宽恕跟接纳，所以你发现别人对你的时候也是这样啊。所以种的是什么，收的就是什么。当我们种的是舍己，以对方为优先，就像我今天讲的，我举的例子，那个姊妹回到家跟先生说：“我准备今年好好的死给你看啊。”他就开始舍己啊，开始倒空，开始完全以先生为中心，结果先生整个转过来，两个人开始过得非常非常好的生活啊。原来是越来越冷战，越来越遥远，越来越陌生的，但是因为我们肯转，这个就不一样。所以要过怎么样子的生活，不光家庭生活、教会生活、职场生活任何你要过怎么样的生活，其实是很在乎你怎么去抉择它，不是要靠自己，而是神都摆在我们前面，都做好了，都是恩典。那关键是你要不要拣选神给我们的，还是我们要拣选自己的？好，底下这个 AI 我就不讲了，因为我在去年智华讲过了哈呀。因为 AI 的时代来到，我里面其实是蛮沉重的，因为它给我们的帮助太多。因为我自己读 IT 的，我看看 AI 这些能做的事情，你任何一个人，你善用 AI， 你等于起码多了好几个秘书帮你做事哈，而且做得非常非常好。但是我里面很大的担心是，这个科技的进步 ，AI 这些的出现，它会取代的人该有的角色和关系。那我在智华举了一个例子，就是2年前。佛罗里达一个青少年，原来很正常，读书也正常，跟人家相处、跟家人相处都正常。结果教了一个机器聊天人以后，不到3个月，他个性开始改变。他回到家不跟家人讲话，进房间跟机器人聊天。他的性格改变，他读书成绩落后，他什么东西都改变。然后后来隔了1年多以后，他自杀了。那家人才从他的机器人聊天的记录里面知道。他跟这个机器人聊天聊到最后的时候，他说：“我对人生觉得没有意义，我不想活哈。只是我不知道这么多自杀的方法，我该用哪一个？”没想到机器人回答说：“这个不应该成为你不做的理由。”结果他后来拿了他爸爸的枪，他自杀了。所以我们在座的父母，你如果不建立、不在乎你跟孩子之间的关系，培养跟他对话，跟他是朋友。我跟你说，他一定将来去认贼为父这个 AI 会成为他的辅导，因为他碰到感情的挫折，或者他犯罪了，他不会告诉你。他告诉 AI 的时候 ，AI 表达的都是理解都是鼓励都是夸奖，他不会责备他，所以他在那里可以得到认同。虽然他知道是机器人，但是他得到的不是责备，得到的是夸奖。连我写好的纲要，我有的时候我们同工来不及翻，我就先用 AI 说，请你帮我翻译英文至少让要挑诗歌的这些人可以先知道我大概的方向我丢进去以后，他回来，他不但帮我翻译，他先夸我一顿你这个讲章真好啊，这个非常 insightful 什么什么，先夸你一顿。所以将来多少的传道人就会靠这个了。多少人带查经？所以我们最近小组同工查经的时候，我们特别提醒弟兄姊妹：你求你不要到 AI 上面去找那么多的资料来这里卖弄。礼拜5聚会是 fellowship， 我们来到主的面前读主的话，是要吃主的话，要得到粮食，得到供应。你把那么多的食谱、营养分析放在这边，头是道，完了以后大家一口饭都没吃到，还是饿着回去，这不是教会。
耶稣说：“你们查考圣经，以为内中有永生，但是你们却不肯到我这里来得生命。请问圣经有没有永生？当然有。但是你要来到这位生命的主面前来读主的话，让生命的主借着圣经告诉我们，对我们说话。我吃饱了，我得着了，我能够带着我所享受的恩典去跟弟兄姊妹分享。你天天都靠这些 AI 的东西，你到底是在干什么？让别人夸奖你，让别人佩服你，你让弟兄姊妹饿着回去吗？”耶稣碰到门徒那些灰心打鱼的门徒，第一句话就问说：“小子们啊，你们有吃的没有？”主在乎我们生命的健康。5000个人吃饱，4000个人吃饱。耶稣说：“我不愿意他们饿着回去，免得路上困乏。”耶稣是满了恩典怜悯的一个好牧者，他要叫我们得生命，得得更丰盛，出入得草吃。看看今天多少的带查经的人，多少讲道的人，已经很少花时间跪到主面前，就直接拿 AI 上的东西来这里讲。所以这个时代，这是我里面的担心。哈，我没有反对 AI 可以做太多的事情，但是我们基督徒要预备好来面对我们前面要面对的世代，因为整个世代改变太快了。那互联网出来已经破坏了多少人际关系？现在 AI 出来要破坏多少人父母亲跟孩子、夫妻之间的关系？跟老婆讲话常常挨骂，对不对？你去跟 AI。将来一定做到好的不得了，充满了鼓励安慰，然后说你坐着，我帮你去冲一杯你最爱喝的咖啡回来。弟兄姊妹，这是我们这个时代的挑战。我只能够简单这样讲哈，但是我也希望我们不要灰心啊。虽然这个时代改变很多啊，我马上就讲完了，好吧？我就跳下去讲。这是这个黄仁勋。他的公司离我们教会骑脚踏车5分钟就到了哈，你们万一要去看他的话，过来看看我们。所以 AI 不光是取代了很多的工作你看我这个也破坏了人很多的关系。你看小孩只要有手机，他已经开始跟父母之间就很多间隔了他不见得想跟你在一起。孩子们在那里玩 game， 爸爸妈妈坐在后面。一桌年轻人坐在那里，全部在看手机。有人跟我说：“于老师，他们是在点菜。”我跟他说：“我特别挑了一张菜都点好的。你看桌上全是火锅菜嘛，但是还在拿手机啊。”所以现在这些东西的出来，这是戴基宗牧师我在芝加哥的时候，他把他们华神的那个。华神牧刊拿给我一份，我看到这个我就很难过。台湾的儿童主日学人数啪是这样子的降落，很多教会主日学已经关门了，因为连小孩都不想来教会，因为 boring。你没办法跟 social media 跟这么多的 multimedia 去相比，那个扣住他们的心。所以很多人在面对这个时代的时候，说年轻人流失，或是小孩子的注意力开始不集中。我要说，小孩子的注意力一点没有不集中，只是集中在不同的事情上而已，对不对？你看他看手机，你想叫他放都放不下来，他太集中了。可是叫他坐在这里听主日学老师讲话，他根本没办法专心听。所以世界的网已经从各种的角度渗透到教会，渗透到这个时代的人。我们在打一场很重要的征战。耶稣说：“你们到底要什么？你要这个世界，世界有的是办法来满足我们，但是却让我们各方面都被破坏。所以我为什么说安慰大家不要难过哈？一方面靠着那加给我们里面，靠着主，我们可以在凡事上得胜有余。另外，圣经上也说，保罗也说，谁能使我们与基督的爱隔绝呢？难道是患难吗？是困苦吗？是饥饿吗？是贫穷吗？是赤身肉体吗？是危险吗？是刀剑吗？保罗讲了7个，但是在他结束的时候，他又再讲一遍。他说：“就连一切的受造之物。”其实我让你们看一下那节经文哈。有吗？所以他底下就接着讲他说：“我深信，无论是死是生是天使等等等等，
或是别的受造之物 ，no anything else in all creation， 包括 AI 在内，对不对？所以我们今天要胜过这个 AI， 胜过这个整个世代的巨变，整个世代的堕落。刚才讲到的第一个是靠着圣灵的大能啊，因为我放这个图，大家应该很熟。2023年啊，在这个 Asbury University 发生的一个小规模的复兴。那这个复兴为什么特别？因为是以 Z 世代的人为主哈。那 Z 世代的人是97年到2012，被称作 Digital Age。生下来就已经是互联网的时代，他从小接触的都是互联网，所以我们认为说这个时代我们拿他们无可奈何，我们没有办法得到他们，因为他们都是非常有主见的，啊，非常聪明，非常 creative， 然后他们对这个互联网的知识远远超过我们这一代的。但是当圣灵工作的时候，你发现他们这样子半夜都排长龙，在寒冷的天气里面，就想挤进去来经历圣灵的工作，再让你认罪悔改，被主得着。所以这是在我里面一个很大的安慰和激励啊，就是我们在这里以为要放弃了啊，无可奈何了，没办法了，但是圣灵做工的时候是无可抗拒。同样的，主的爱让任何 any other creation 都没办法。好，我想我的信息结束在这了，我底下我就不讲。我们唱一首诗歌啊，这我都不讲了，免得你们等一下晚上没有时间分组。我好羡慕弟兄这个，哎呦，Are you OK？太激动了，我都还没夸你，你就摔跤了。我正想夸你，我在看你指挥，我好羡慕你。没事，是感谢主。我们唱这一条歌哈，时间的关系，我们只唱第1首跟第3首，好不好？但是在唱之前呢，我对你们有一个小小的要求哈。就是我们能不能趁着明天要走之前，我们都很认真的回答主这几个问题啊？到底我们在哪里？到底对耶稣的认识是什么？到底我们相不相信复活的主？不仅复活，把复活的生命给我们，让我们可以在今生就经历复活，活出复活。同样的，今天晚上的问题，主在这里问说：你到底要什么？我们能不能像我刚才跳过的那个 slide，Jesus only and Jesus ever。主就是用这几个字呼召我辞掉工作出来侍奉他。这几个字不仅成为我的鼓励，成为我的标杆，成为我在受伤灰心的时候，主给我的力量，知道主了解，主不责备，我里面就有力量。同样的，他也成为我的光照，成为我的准绳。他显出我的亏欠，他显出我的偏差，他会纠正我，让我再回来，要更单纯的 Jesus only, Jesus ever。敬拜团队会前带我们唱的说：前所要的是这个，今要的是主。这是 A.B. Simpson 很有名的歌。同样的，唯有耶稣，永是耶稣这条歌也是 A.B. Simpson 薛信弟兄所做的诗歌。主用那句话呼召了我，我也希望当主在问说你到底要什么，我们也能不能从心里说：耶稣，我渴慕更多的得着你，我更希望有一天我也能够说 Jesus only and Jesus ever。 I would rather have Jesus， 我宁愿有耶稣。所以当我们在唱的时候，如果你们自己有感动，觉得主啊，我愿意在你面前更新奉献，为了我过去前一阵子的亏欠跟对时间的浪费，我愿意今天回去以后，我要过不一样的生活。所以当你唱里面有这样子一种更新奉献，你就站起来唱，但是不要有压力，不要有群众压力。
如果你觉得你 not ready， 你继续安静的唱，唱到什么时候感动什么时候唱，好不好啊？所以我们都来真的，因为我们是坐在主的面前。我从小到大每一次有更新奉献，我一定抓住机会更新奉献，因为奉献不是偶尔的经历，奉献是我们的态度 attitude， 是我们的 lifestyle， 我们永远都应该是属神的人。所以我们开始唱第1节第3节 anytime， 当你 ready 的时候你就站起来，好不好啊？那我们来唱。我的愿有耶稣深于基因，我的属耶稣胜过财富边，我的愿有耶稣胜过地图。注定恒守，引导我前途，胜过作君王，谁统治万方，却忍受罪恶捆绑。我的愿有耶稣生于世上，荣华富贵声望。第3节，他是美中最美，愿生百合，他是天中天，愿生风放的名，他是一切一切为我纪灵，宁愿有耶稣跟随他率领，胜过做君王，虽统治万方，却忍受罪恶捆绑。我宁愿有耶稣生于世上，荣华富贵声望。我请敬拜团队继续为我们唱第3节，大家低头，我们要有个祷告。在我们为这个祷告的时候，你们可以开始唱。当我们为这个祷告的时候，我不知道我们中间福音朋友还在不在这里。如果你从来还没有接受耶稣，认识这位伟大的神，而且是爱你的神，你是否愿意今天愿意借着这样子的机会，向他表达说：耶稣，我愿意认识你，我愿意接受你做我的救主。不仅求你洗净我所有的罪，所有过去那些让我后悔的历史，让我在基督里得到全新的生命，开始全新的生活，能够跟基督徒一样过新造的生活。如果有这样子的人，请你在你的位置上把手举起来，不要管别人。有没有这样子的人？如果有的话，举起手来说：耶稣，我在这，我愿意认识你。求你一样让我能够来享受新造的生命，过新造的生活。感谢主。还有没有？还有没有？这是关乎你一辈子的事。我最后再问一次，有没有这样子的人？有耶稣生于世上。
荣华富贵声望。主，我们感谢你，不是我们能爱你，是你先爱了我们；也不是我们会拣选你，乃是你在创世以前，在恩典中就拣选了我们。主啊，你让我们既然今天在基督里成为新造的人，主，我们就不甘心再活在这个旧造世界虚空的辖制底下。主啊，释放我们，不管昨天甚至刚才之前我是怎样的情形，主，求你就在这个时候让我回到新造里，让我回到基督里，接受基督的替代，让我来活着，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们里面活。主啊，祝福今天站在这里所有更新奉献的弟兄姐妹，没有一个人的奉献是你轻看的，来得着我们，得着我们的全心，得着我们的全人，得着我们的一生。让我们这一生踏定你的道路，决定好好的跟随羔羊的脚踪。当你问我们你们要什么，主啊，我们都愿意与主同行，与主同住，因为有了你就有了一切。祝福我们，谢谢你听我们的祷告，也为着刚刚决志的我们向你献上感恩。主，你祝福他，当他愿意打开心，勇敢地说愿意接受你的时候，主啊，你照着你的应许，不仅用宝血洗净洁净他，也用圣灵充满在他的心中，成为他的生命，负责他的一生。谢谢主，祷告感谢，奉主耶稣的名，阿们。好，大家请坐。